大家会买一台爆改的二手越野车吗？专业的人聊专业的事儿啊。一位粉丝私信我呢，他说他准备淘一台二手的爆改的牧马人。那么这位粉丝呢，也是把改装的清单呢发给了我。秉哥身边也有很多专门开改装店的老板啊，都是非常好的朋友。那么我这些开改装店的朋友呢，也会给大家一个合理的建议。你改装的目的是什么？你要干什么？并且改装呢，一定是个性化。每个人和每个人改装目标是不一样的。这里仅代表我自己啊。首先呢，我不会去买一个二手的爆改的一辆越野车，我可能去二手车市场啊，找一个大概其没怎么豁过的车。如果把控不好呢，我也可能会去找一个修理店的朋友啊，帮一块去看点车车况怎么样。接下来呢，我会根据我的需求啊，去定制一套改装计划。那么其实在整个二手车市场里面，大家知道，特别是越野车啊，你并不会因为这个车改装了而升值。那么几万几十万的改装件装在车里之后，如果也在想卖的话呢，它一定是卖不出这个价格来的。另外一个，既然你车已经改装了，那说明你车啊也一定是豁过。你不能说为了漂亮，我把轮胎加大，把车身升高，氮气减震也换上，把前后杠全更换。二手车过户的时候呢，也是需要把车呢恢复成素车。当然也有人有道啊，说我可以不用去恢复成素车，当然这个非常的难。来，大家给我这位粉丝出出主意，你们会选择二手的爆改越野车吗？